张理事长、主持人曹中主委还有各位媒体朋友，各位在座的中医同道、先进大家早安。今天很荣幸能够将我在前年会由张理事长的指派之下成立精准医疗建构小组。其实精准医疗建构小组那并没有推翻中医原本的辨证论治的一个范畴，但是呢，每一个疾病的产生呢，它有一个共性，就像这个疫情的一个中医最有效方，把中医推到云端的清冠一号，它也就是抓到这个病的共性，然后拟一个新方，而不是传统的处方然后在临床上呢取得非常惊人的一个疗效。那今天报告的这个咳嗽专方呢，也就是延续呢清冠一号，我们还有一些未完成的工业呢，我们要把它完成所以呢，在理事长的指示下呢，我们小组呢群组有40位中医专家我们经过一季的讨论，而且经过了6、7次的一个会议呢，我们拟定了这个方。那这个方我们就会先从论文的收集我们收集了哪一些临床上对于跟这个确诊后的一些咳嗽症状比较相符的临床用方比如说大青龙汤，还有清燥救肺汤还有这个桑菊云麻杏甘石汤这一类。我们在讨论之后，我们整合一个符合目前这个时代的一个方，我们定名为新冠止咳1号。那我先自我介绍，我目前是工会的前会的理事，也是中执会的副主任委员，也就是这个小组的这个主任委员。那担任过台北市中医师工会理事长以及临床医学会理事长。那其实起心动念就是我们发觉到，我们中医的辨证论治呢，在面对这个全球的这个疫情呢，我们发觉这么清冠一号为什么起的作用？我们去分析它的原因，原来受病的病人呢，他有一个共性的一个症状。那我们目标锁定，我们只要针对这个病呢，我们能够达到70%以上的疗效，我们就讲这个是有效方所以呢，我们开立了这样一个新方。那我们目的希望说，这个下到诊间给病人用呢，它的疗效呢至少要提高1成以上，所以我们称为基片的一个计划那让民众呢，因为对中医的治疗受益而对中医师的专业呢更有信心。那当然过往的3、4年呢，疫情期间这个席卷了全球。那现在呢，高峰期过了，但是呢，它的后遗症呢，很多病人呢就也有咳嗽，但是呢，很多人就是因为他没有去处理它，它又变成转成一个过敏的症状形成。所以很多病人来说，我以前没有过敏但是呢，自从我确诊之后呢，好像对空气、对温度对环境的反应呢特别明显。所以呢，我们希望是能够在这一部分呢，我们来观察这个方呢，对于比较严重的跟比较轻的，它的疗效有什么不同？那我们收案的条件就是你快筛转阴之后，在1个月内呢，还有咳嗽、干咳，然后喉咙不舒服，还有胸闷鼻塞、流鼻涕，还有倦怠这些症状，我们纳为我们治疗的首要对象。那我们的执行方式，也就是1个礼拜1次门诊，最多治疗4个礼拜，我们就要完成这样的一个治疗那要排除那种急性型高烧、咽喉化脓急性的那些症状，便秘的，我们先把它排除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方里头有补气的药在里面那还有因为里边有麻黄，所以我们如果服药对麻黄会有过敏的，比如说会心悸的、小便困难的，我们也就先把它排除所以我们排除条件是这一些。那我们的门诊原则上以4次
为上限，然后这观察期以6个礼拜为一个观察期。那我们每次门诊呢，我们都会给他病人填写评估量表。那这个评估量表是我们现在实证医学很必要的一个工具然后评估完之后呢，我们就上传我们小组的那个 Google 表单在云端里头，大家可以分享彼此的一个效果。所以呢，在1月的时候呢，理事长的指示呢，成立小组。到了4月1号呢，我们经过1季的讨论之后呢，我们拟定了，开始进到临床。那进到临床呢，我们整个收案呢，我们原本他的观察期是3个月，但是呢，因为为了让更多的这个数据呢更稳固，我们延到两季，所以半年呢，我们就做结案。这当中参与临床的有19位中医师总共治疗了428人次，收录了231个病人。那为什么这么少病人？因为很多1个礼拜就结案了，所以这个是代表它的有效率很高那看到4次的就不多了好，那我们采取的评估量表 MLRC Bogle Scale 和CAD 量表呢显示呢都有明显的改善尤其重症的病人在 Bogle Scale 的改善呢更明显，它的平均分数呢从2.97降到1.74这个是一个相当大的降幅。然后在改良型的 CAD 量表呢，在轻度和重度的病人改善力也都提升，尤其是在咳嗽的频率降低了，痰量呢清出来而且变少了这个特别明显。好，那在整个重度组的病人呢，改善的幅度比轻度组的病人来得大。在 CAD 的量表总分上呢，轻度的呢，它从2.6下降了2.4，加减9.41分；重度的呢下降到8.48，加减11.50分。所以呢，在这里呢，我们观察到1个礼拜对于这样新冠后期病患的症状，竟然有这么显著的一个效果。好，那我们在拟方的时候，我们就设定这个的适用对象，以中医的口语来讲，也就是它受感染，什么感染，病毒感染、病菌感染都可以说是感染外感时疫，也就有流行性的特性然后还没有好然后还遗留了干咳痰少，不容易咳得出来，喉咙不利，胸闷气短，倦怠乏力，口干舌燥然后舌是淡红，苔薄白脉浮滑那当然这个就是我们治疗的适应对象那当然这个就是因为感病了之后呢，气阴两虚加痰热，我们用这个方来宣肺降逆止咳益气养阴润燥清热化痰那药物组成怎么样的神奇，是由哪一些药物的来造成的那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些方呢，我们把它讨论之后呢，我们整合出一个方，因为麻黄、杏仁苏叶、麦冬、桑叶枇杷叶、石膏、党参、红枣、甘草，还有这边它的现代医学的一个作用呢，它第一达到有消炎的作用，第二它把比较深层的痰，它把它清出来了，它有排痰。透过什么机制呢？因为它能够缓解气管的这个平滑肌的一个收缩促进肺泡的一个循环来增强换气的功能。因为换气功能提升了，它就不会喘就不会往外发展。所以呢，我们经过这个研究之后呢，我们希望这个方往后可以用在什么？感冒、流感、气管炎、支气管炎、声音沙哑、白日的咳嗽我们希望我们刚开始是因为病毒感染后遗的咳嗽，但是我们发觉这么有效，我们是不是可以把它扩充到更多的
领域这个是往后我们还要努力的地方好，那哪一些神奇的药方呢？这个桑叶它能够清肺中的燥热，麦冬呢能够养阴润肺，苏叶呢能够发汗行脚，能够行气宽中。因为呢它会有胸闷，它有时候是胃气的不能下行，所以呢我们用桑叶。那麻黄呢能发汗定喘。那这个浙贝呢它能够清热化痰，石膏呢它能够清理热。枇杷叶呢清肺化痰止咳。然后这个杏仁呢就是先降肺气治疗的时候。那因为这是一个经过急性期的一个病毒的伤害，导致于它的元气受损，所以这时候我们用的一些补气药，我们用的党参大枣、红枣那我们讲说这个胃为肺经之母，所以呢，你养肺健脾，你就能够宽肺气所以就这样子标本兼治那就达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效果。我们总结呢，它除了对于重症患者的治疗非常的明显之外呢，那我们也为后的流行性感冒、呼吸道疾病的咳嗽治疗提供了另外一个选择。好，以上报告，谢谢大家的聆听。